简谱入门必学知识，大家记得先收藏起来慢慢学。简谱中一共有七个数字，分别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唱作 Do Re Mi Fa Sol La Si。 如果在音的下方加点表示低音，在头顶上加点表示高音，上下都不加表示中音。如果在音的后面加一些小短线，这个线叫做增时线，是用来增长时间的。比如说增加一根线，它就多增加一拍，第一个全音符拢共加起来就有四拍，第二个加一根增时线叫做二分音符，它就是两拍，没有加增时线叫做四分音符，它只有一拍。在四分音符的基础上，下方加上一根线叫做减时线，每加一根减时线就减少上方音时长的一半，那么这个八分音符就只剩下二分之一拍。在二分之一拍的基础上再加一根减时线，就只剩下了四分之一拍，叫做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看这种像数学里分数的形式一样的写法，这个呢叫做拍号，它表示的是以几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几拍。像第一个就表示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两拍，第二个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，以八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这个数字一等于一个 C， 这个叫做调号，都等于 C 表示的是 C 调。这个叫做速度记号，表示每分钟有60拍。我们经常在简谱中会遇到一些小竖线，这个线叫做小节线，中间这块区域呢就叫做小节。数字0表示休止，就是休息不唱的意思。一个井号键表示升号，表示呢升高半音。一个像一个小写的 B 一样的叫做降号，表示降低半音。这个叫做还原号，把升高或者是降低的音进行还原。这个小小的 V 叫做换气符号，表示遇到这个符号的时候我们需要换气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简谱入门必学知识，大家记得先收藏起来慢慢学。简谱中一共有七个数字，分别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唱作 Do Re Mi Fa Sol La Si。 如果在音的下方加点表示低音，在头顶上加点表示高音，上下都不加表示中音。如果在音的后面加一些小短线，这个线叫做增时线，是用来增长时间的。比如说增加一根线，它就多增加一拍，第一个全音符拢共加起来就有四拍，第二个加一根增时线叫做二分音符，它就是两拍，没有加增时线叫做四分音符，它只有一拍。在四分音符的基础上，下方加上一根线叫做减时线，每加一根减时线就减少上方音时长的一半，那么这个八分音符就只剩下二分之一拍。在二分之一拍的基础上再加一根减时线，就只剩下了四分之一拍，叫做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看这种像数学里分数的形式一样的写法，这个呢叫做拍号，它表示的是以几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几拍。像第一个就表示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两拍，第二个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，以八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这个数字一等于一个 C， 这个叫做调号，都等于 C 表示的是 C 调。这个叫做速度记号，表示每分钟有60拍。我们经常在简谱中会遇到一些小竖线，这个线叫做小节线，中间这块区域呢就叫做小节。数字0表示休止，就是休息不唱的意思。一个井号键表示升号，表示呢升高半音。一个像一个小写的 B 一样的叫做降号，表示降低半音。这个叫做还原号，把升高或者是降低的音进行还原。这个小小的 V 叫做换气符号，表示遇到这个符号的时候我们需要换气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简谱入门必学知识，大家记得先收藏起来慢慢学。简谱中一共有七个数字，分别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唱作 Do Re Mi Fa Sol La Si。 如果在音的下方加点表示低音，在头顶上加点表示高音，上下都不加表示中音。如果在音的后面加一些小短线，这个线叫做增时线，是用来增长时间的。比如说增加一根线，它就多增加一拍，第一个全音符拢共加起来就有四拍，第二个加一根增时线叫做二分音符，它就是两拍，
没有加增实线，叫做四分音符，它只有一拍。在四分音符的基础上，下方加上一根线，叫做减实线。每加一根减实线，就减少上方音时长的一半。那么这个八分音符就只剩下二分之一拍。在二分之一拍的基础上，再加一根减实线，就只剩下了四分之一拍，叫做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看这种像数学里分数的形式一样的写法，这个呢叫做拍号，它表示的是以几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几拍。像第一个就表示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两拍；第二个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；以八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这个数字一等于一个 C， 这个叫做调号，都等于 C， 表示的是 C 调。这个叫做速度记号，表示每分钟有60拍。我们经常在简谱中会遇到一些小竖线，这个线叫做小节线，中间这块区域呢就叫做小节。数字0表示休止，就是休息不唱的意思。一个井号键表示升号，表示呢升高半音。一个像一个小写的 B 一样的叫做降号，表示降低半音。这个叫做还原号，把升高或者是降低的音进行还原。这个小小的 V 叫做换气符号，表示遇到这个符号的时候我们需要换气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简谱入门必学知识，大记得先收藏起来慢慢学。简谱中一共有七个数字，分别是1234567，唱作 Do Re Mi Fa Sol La Si。 如果在音的下方加点表示低音，在头顶上加点表示高音，上下都不加表示中音。如果在音的后面加一些小短线，这个线叫做增时线，是用来增长时间的。比如说增加一根线，它就多增加一拍。第一个全音符拢共加起来就有四拍。第二个加一根增时线，叫做二分音符，它就是两拍。没有加增时线，叫做四分音符，它只有一拍。在四分音符的基础上，下方加上一根线，叫做减实线。每加一根减实线，就减少上方音时长的一半。那么这个八分音符就只剩下二分之一拍。在二分之一拍的基础上，再加一根减实线，就只剩下了四分之一拍，叫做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看这种像数学里分数的形式一样的写法，这个呢叫做拍号，它表示的是以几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几拍。像第一个就表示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两拍；第二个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；以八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这个数字一等于一个 C， 这个叫做调号，都等于 C， 表示的是 C 调。这个叫做速度记号，表示每分钟有60拍。我们经常在简谱中会遇到一些小竖线，这个线叫做小节线，中间这块区域呢就叫做小节。数字0表示休止，就是休息不唱的意思。一个井号键表示升号，表示呢升高半音。一个像一个小写的 B 一样的叫做降号，表示降低半音。这个叫做还原号，把升高或者是降低的音进行还原。这个小小的 V 叫做换气符号，表示遇到这个符号的时候我们需要换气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简谱入门必学知识，大记得先收藏起来慢慢学。简谱中一共有七个数字，分别是1234567，唱作 Do Re Mi Fa Sol La Si。 如果在音的下方加点表示低音，在头顶上加点表示高音，上下都不加表示中音。如果在音的后面加一些小短线，这个线叫做增时线，是用来增长时间的。比如说增加一根线，它就多增加一拍。第一个全音符拢共加起来就有四拍。第二个加一根增时线，叫做二分音符，它就是两拍。没有加增时线，叫做四分音符，它只有一拍。在四分音符的基础上，下方加上一根线，叫做减实线。每加一根减实线，就减少上方音时长的一半。那么这个八分音符就只剩下二分之一拍。在二分之一拍的基础上，再加一根减实线，就只剩下了四分之一拍，叫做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看这种像数学里分数的形式一样的写法，这个呢叫做拍号，
它表示的是以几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几拍。像第一个就表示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两拍。第二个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以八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这个数字一等于一个 C， 这个叫做调号，都等于 C， 表示的是 C 调。这个叫做速度记号，表示每分钟有60拍。我们经常在简谱中会遇到一些小竖线，这个线叫做小节线，中间这块区域呢就叫做小节。数字零表示休止，就是休息不唱的意思。一个井号键表示升号，表示呢升高半音。一个像一个小写的 B 一样的叫做降号，表示降低半音。这个叫做还原号，把升高或者是降低的音进行还原。这个小小的 V 叫做换气符号，表示遇到这个符号的时候我们需要换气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简谱入门必学知识，大记得先收藏起来慢慢学。简谱中一共有七个数字，分别是1234567，唱作 Do Re Mi Fa Sol La Si。 如果在音的下方加点表示低音，在头顶上加点表示高音，上下都不加表示中音。如果在音的后面加一些小短线，这个线叫做增时线，是用来增长时间的。比如说增加一根线，它就多增加一拍。第一个全音符拢共加起来就有四拍。第二个加一根增时线叫做二分音符，它就是两拍。没有加增时线叫做四分音符，它只有一拍。在四分音符的基础上，下方加上一根线叫做减时线，每加一根减时线就减少上方音时长的一半，那么这个八分音符就只剩下二分之一拍。在二分之一拍的基础上再加一根减时线，就只剩下了四分之一拍，叫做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看这种像数学里分数的形式一样的写法，这个呢叫做拍号，它表示的是以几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几拍。像第一个就表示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两拍。第二个是以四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以八分音符为一拍，每小节有三拍。这个数字一等于一个 C， 这个叫做调号，都等于 C， 表示的是 C 调。这个叫做速度记号，表示每分钟有60拍。我们经常在简谱中会遇到一些小竖线，这个线叫做小节线，中间这块区域呢就叫做小节。数字零表示休止，就是休息不唱的意思。一个井号键表示升号，表示呢升高半音。一个像一个小写的 B 一样的叫做降号，表示降低半音。这个叫做还原号，把升高或者是降低的音进行还原。这个小小的 V 叫做换气符号，表示遇到这个符号的时候我们需要换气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赞加关注哦。